火影中忍界大战的绘图忍者打不死，非常麻烦，唯一的希望就是找到药师兜打败他。不过那么多感知忍者都比不过长门，他是怎么找到的呢？五大国的忍者联军感知忍者不少，有人像一族二代土里龙也是，但最终发现药师兜位置的却是长门。宇智波又找到药师兜也是多亏了长门告诉他。长门之所以能感知到药师兜，还是因为药师兜太年轻了。药师兜绘图转生那么多忍者，需要使用符咒才能控制他们。通过在他们大脑埋下符咒，药师兜可以在远程操控这些忍者。而这样的方法长门之前就用过，那就是利用黑棒控制佩恩六道。长门是通过黑棒传递查克拉控制佩恩，药师兜是利用符咒传递查克拉控制忍者，两者极为相似。长门之前被鸣人发现是被鸣人利用黑棒反侦查到长门，而长门也通过符咒反侦查出了药师兜的位置，这也是只有中招过的长门才会使用的招式。而药师兜明显没有留意到这点，因为他不了解长门和佩恩之前战斗时连长门的招式都不懂。药师兜还是太年轻了，长门在这方面是前辈了，所以能狠狠教训药师兜一顿。